台湾高等检察署检察长兼台湾更生保护会董事长张斗辉接受寿险公司捐赠，同时颁发感谢状，感谢寿险公司提供弱势更生人微型保险。除了扩大至各分会办理，保险对象更扩至2名更生人家属，让更生家庭获得更多的保障。很多的更生朋友其实这部分呢，他们往往因为出了矫正器官之后他们呢很多是从事比较简单的或者是比较临时的一个工作，那这部分如果是因为在工作中或者是其他的状况之下受了伤，往往他的家庭呢这部分会陷入困境。那这部分我们非常感谢我们的富邦人寿也看到这样的一个问题，那愿意来去来协助我们全国各地的更生朋友来去开创危险保险，一旦发生了意外的事故，能够让我们的更生的一个朋友以及他的家庭得到协助，协助他们能够在稳定的一个就业以及照顾的家庭，如果是有需要了我们就会来去提供，那这部分很难来去量化它，但是我相信社会爱的力量是非常的多的，我们不是只有协助我们的更生的朋友，还有其他的家属有2位，我想这部分我们希望能够切实的去帮助到我们这些更生朋友富贵社会，也更期待更多的社会的能够来去关心协助我们的更生朋友来富贵。法务部长郑明谦也致赠更生人艺术家创作的沙画作品，感谢寿险公司的协助，填补社会保险与救助缺口，照顾弱势更生家庭。这是由富邦人寿来承诺长期吸收这弱势更生朋友的这个保惠，还附加2名的家属。再次的感谢富邦集团蔡董事长对更生保护工作的支持，也感谢张董事长带领的台湾更生保卫各分会的主任委员同仁的互助，我们携手合作，让台湾社会更加美好。明年即将迈入80周年的台湾更生保护会，112年度共计服务449个家庭，113年度1到9月也已经服务340个家庭。除了持续提供更生人家庭协助，也期盼透过扩大微型保险，创造更坚韧的更生保护网。记者林奇慧台北报道。